我也是今天刚知道，冰箱结冰霜太厚，不要再铲了，只需一个塑料瓶就可以轻松搞定，让冰霜自动脱落。方法非常简单，学会之后你也赶紧试试吧。说到冰箱冰霜，大家都不陌生，就像我们家中的冰箱用上一段时间，大家就会遇到一个难题：冰箱冷冻室里冰霜非常厚，而且特别难去除。如果冰箱结冰霜太厚，不仅让冷冻室里空间减少，还会增加冰箱的耗电。很多家庭主妇对于清理冰箱冰霜这个难题特别的苦恼。下面教大家几个快速去除冰箱冰霜的小技巧，方法非常简单。先说一下冰箱为什么会结冰霜呢？而且在炎热的夏季，结冰霜的现象还会更加严重，就是因为冰箱冷冻室里跟室外的温差太大，冰箱才容易结冰霜。就像新买的冰箱一般不会结冰霜，但是你用上一段时间，结冰霜就会非常厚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因为冰箱的密封条密封不严，导致漏气。冰箱冷冻室里的空气跟常温空气接触，冰箱才会结冰霜。如果想彻底解决冰箱冰霜这个难题，建议大家先检查冰箱胶条。如果冰箱胶条老化严重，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胶条，更换上新的，冰箱结冰霜这个难题就可以快速解决。如果胶条老化不严重，只是轻微有一点变形，就可以把冰箱胶条拆下来，用热水烫一下，胶条就可以恢复原状，然后再安到冰箱上装回原处，也可以解决这个难题。下面再给大家分享几个快速去除冰箱冰霜这个难题。第一，用塑料瓶去除冰箱冰霜。首先准备一个喝水喝剩的空塑料瓶，在塑料瓶内装入一点温水，水的温度40度到50度就可以，然后在塑料瓶中再放入一点食盐。大家都知道，冰遇到食盐就会自动融化，就像冬季路面结冰，有关部门都会用食盐去化冰，是一样的效果。接着把矿泉水瓶盖拧紧，摇晃均匀，让食盐充分的溶解在水中。最后在瓶盖上戳一个小洞。清理冰霜之前，先给冰箱断电，然后拿着塑料瓶对准冰箱有冰霜的位置冲一下，大家就会看到冰霜自动的在融化。因为温水可以使冰快速融化，再加上食盐使冰融化的更快，只需一会儿的功夫，冰箱里的冰霜就可以快速融化掉。第二，用热水清理冰霜，同样也是先给冰箱断电，然后在冰箱底部放一条毛巾，防止大量冰霜融化时流出来的水浸坏家中的地板。随后找一个容器，然后在容器里加入一点滚烫的热水，随后就可以把容器放到冰箱冷冻室里的最底层，因为热水会产生水蒸气上升，飘到冰箱顶部，冰箱内部的冰霜就可以快速融化。然后把冰箱门关上，只需10分钟左右的时间，冰箱里的冰霜遇到热气就会自然的快速融化，自己就可以快速脱落。第三，用吹风机去除冰霜。先给冰箱断电半小时，然后找出家中的吹风机，然后把吹风机开到热风，再开到最大风量，对准冰箱有冰霜的位置，只需吹一会儿，冰霜就会自动脱落，而且还不会损坏冰箱。如果说您家中的冰箱结冰霜之后，不妨试试这几个方法。大家学会之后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也把冰箱里的冰霜快速去除掉吧。